你知道侧睡可以减少打呼的声音吗？怎么讲那么心虚？打呼大部分是因为舌根太厚往后倒。我可以想象我们的呼吸道空间本来是这样的嘛，躺下去之后呢，舌根往后压它就扁掉了。侧睡之后呢，它这边压力检查就开始打开来了。所以常常会有太太或是女朋友踹老公嘛，就把它踹到变侧睡，他就不会打呼就不会打呼，就小声一点这样。但是有几个情况侧睡也没有用。第一个是严重肥胖病人，他的胖是360度没有死角，所以你今天怎么转它都是一样小。另一个情况下是扁桃腺很大的病，它是侧边的狭窄，所以你转过去它还是从侧边挤啊，所以它侧睡还是会打呼很大声。所以如果我今天有打呼的状况，我可以先试着用侧睡看看。对，它就是一种辅具啊，但是这些都不是绝对的治疗方式，还是要给这些评估看看到底是哪里出问题，帮我艾特那些半夜喜欢踹人的朋友。